一转眼我已30好几，勤勤恳恳工作了10年的我，厌倦了职场的勾心斗角，在目睹了老板买车买房，买房又买车后，终于明白职场就是苦海，爬不到边也上不了岸。终于决定放弃了每月2800的高薪，孤身一人来到这处鸟不拉屎的小树林，决定靠自己的双手打造一个能躲避世俗的庇护所。从此不问世事，种田植树，养鸡养猪，隐居山林。东北的寒潮即将来临，我们要抓紧时间建造庇护所，准备过冬。因为要指望这个庇护所抵御零下20-30度的严寒，所以我们今天的主要任务是完善庇护所的保温性能，争取做到密不透风。我们先是用地热反射膜给庇护所的屋顶加厚一层。由于这个季节已经找不到绿色的苔藓，所以我们只能铺上人工草坪，让小屋与大自然融为一体。我们小庇护所的玻璃采用的是高透光度且不易碎的 PC 耐力板。为了增加保温性能，我们用玻璃胶密封以后，又在内部增加了一层。有了双层玻璃，小屋会更加温暖。等到了零下20多度，如果有必要我会再增加一层。3层玻璃保温效果应该能达到最佳。这几天气温不稳定，白天零上，夜间就降到了零下。这一动一化小屋门口的土墙总是脱落。于是我去附近的小树林里找到了一些干枯的树枝，准备给小屋通道两侧制作木质的挡土墙。我们锯了很多木板给小屋的后墙进行加固，又就地取材，用苞米窝子填充到夹层中作为保温材料。由于怕老鼠趁我不在夹层中续窝，我放了2颗神秘小绿丸，听说这玩意儿能驱散10几米范围内的老鼠，也不知道管不管用，但是味道挺冲，有点刺鼻。后墙保温做完，左右两侧的墙壁也不能放过。虽然土层也有保温的效果，但是毕竟土是冰冷的，会吸收热量。我们在土墙上固定反射膜，能够把屋子里的热量反射回来，这样热量不至于被土吸走。由于咱们这个庇护所小屋的举架太矮，我这1.85米的大个头经常被磕出大包。为了避免再次受伤，我想将地面向下挖掘个10几公分。由于地面的土质很硬，我整整挖了2个小时才达到预想的深度。给大家看看我姥爷留给我爸的祖传大铡刀，虽然他的年龄比我都大，但是依旧这么锋利霸气，任何物体在他面前都得变成2。我们就地取材，用玉米秸秆装饰墙面。你还真别说，这玉米秸秆还真直溜，不做建筑材料都白瞎了。等这个庇护所小屋建成，我要用这玉米秸秆造一个户外厨房，再把保鲜膜小屋变成厕所，这样我们的吃喝拉撒就都能在这里得到解决。墙面做完保温和装饰，门自然也不能放过。我们用同样的方法，先固定反射膜，再用玉米秸秆进行装饰。累了一天，我已经没有力气再去煎炒烹炸。昨天回了一趟城里，补充了火锅食材和一些建筑材料，今晚就简简单单吃个火锅对付一口。等小屋建成入住了，再做点好吃的犒劳自己。
独自一人让我清醒，安静的山林使我平静，建造让我快乐。我是建造哥，今晚咱们早点休息，明天继续完善我们的半地下小木屋。